我能现在就管你叫罗咪吗？因为我以前有一只狗跟你长得一样，叫罗咪，它离开我20年了，我好想它呀。没想到今天能见到你，你还好吗？给你揉揉耳朵，你以前就喜欢我给你这么揉耳朵。是他以前小时候养过的狗，是吧？对对对。燕燕就很喜欢小动物。我觉得这就是我的狗，我的那只狗，我就扑过去抱起来一只，然后左闻右闻，连味道都那么像。然后真的人真的是怕回忆的，有的时候思绪一下就拽回20年前。那时候我妈妈还在世，我妈妈带着我的狗，其实罗密很可爱，很粘人，全家人都对它100%的爱。哎呀，我真的是非常想它，也想我的母亲，希望他们都。希望他们还能遇见吧。想到我以前的狗了，好难过呀，突然又。